这几年挖掘了几个吸尘器的隐藏用法，分享给你们。除了吸灰啊，它真的是一个被忽略的宝藏工具。家里的这种真空收纳袋可以利用吸尘器的大吸力快速抽干气体。如果袋子没有排气阀，留一条缝插进吸口，同样能旋风排气。掉在地上的缝衣针怎么也捡不起来，吸口蒙一层布，扫动一下就能把针捞上来。安上宠物刷头，先给猫咪梳毛，再打开吸尘器，瞬间吸走。还有说在尘杯里贴张纸巾好打理的，但是我想说没有必要，因为现在的国产吸尘器都能自己清理尘杯倒垃圾了。像有望的这款，用完了放回基站，它自己能边吸边刮，粘在上面的浮灰、头发不用手去抠，也不用拆机器，这个刮灰功能就能打扫得一干二净。所有的垃圾都被转运到这个尘袋里，2-3个月一换，全程手不沾灰。这个基站它也不只是清理垃圾，同时是个充电站，常用的配件也收纳在这里，不需要你打孔买收纳架，也不占空间。更重要的是，吸地的基本功也是过硬的，绿光显尘灯一开，所有的灰尘都逃不过火眼金睛。而且绿光灯的位置在正中间，照亮的是正前方，这样我在后面推着走，一搭眼就可以看到地上的脏东西，不会漏掉什么。而且价格更低，几百块就有几千块钱吸尘器的配置，值得大家买来体验一下。